3, 2, 1.5。我去，玻璃姐，你数数能不能好好数？我差点把腰给闪了。这就要把腰闪了？你这也不行啊！我觉得你可以提前算数了。你现在叫我一声爸爸，我一会儿可以叫着亲点。可恶啊！士可杀不可辱，本大爷跟你拼了！玻璃姐，快喊开始。好吧，三，开始。啊，不管了，我上了。那么今天酒馆的消费就裤子买单啦。真可怜，我都说了不要没事找虐吗？我这不是想测试一下自己的实力上限吗？结果这个家伙不讲道理，一刀我就没了。别说用刀了，我随便拿一根树枝都能秒了你好吗？你们对传奇的理解也太浅了吧。所以传奇到底是个什么等级啊？我要怎么跟你们说呢？我打个比方吧，比如说你现在的魔力用数字来数是900，你要成为传奇的话就要达到1000才行。至于称号嘛，就看你干了什么吧。我比较好奇老头的称号是什么。他的称号比较离谱，据说是当时成为传奇的时候一炮把自己家给炸了，所以他的传奇称号是自爆卡车。笑死我了，老头的外号叫自爆卡车。怪不得你奶奶不光明正大的跟他在一起，这也太丢人了。不行了，这个事情我能笑一年。谁在用通讯魔法联系我？你这玩意怎么越来越像手机了？还有彩铃。魔法要与时俱进，你懂个锤子！喂喂喂，玻璃姐，是我。叨叨啊，什么事啊？我们在酒馆里，你来吗？兔子请客。不了不了，我刚刚从我爹那里听到一个消息，说是我家一条车队被魔兽袭击了，听说是很强的魔兽，我打算去一趟，顺便弄个传奇称号回来。你们去吗？可以啊，我马上带着兔子过来。话说是什么魔兽啊？好像是一只超大的野猪，我应该能把它驯服。传奇神圣法师，听着就很帅。行，先挂了，城门口见。兔子啊，我们去帮叨叨杀个猪，帮他找个传奇称号。行啊，出发吧。那我先溜了，我这个等级去欺负小猪不合适。 OK OK， 我们走。怎么样，那商队是在哪被袭击的？远不远啊？好累啊，好累啊，刚出远门回来还没有睡个自然醒就要去打架了。本大爷不愧是救世主，就得到处去灭火。别废话了，这次帮我拿了传奇称号，回头一人送你们一套装备。作为帝国最富的富二代，我雇佣别人那肯定是好处管够的。这次你们的补给我都包了，一人一组不磨金苹果，随便吃。好家伙，这是吃苹果吗？这是吃钱的。